今天喝空巴赫的拉的 Rock Crowd反正就 Crowd 对，然后今天喝它 Crowd 系列，它是 Crowd， 我其实蛮喜欢喝 Crowd 的，比起其他的 Porter 啊什么之类的，Crowd 已经算是好喝了。Crowd 一定是甜的，因为它是跟柠檬汁混在一起的，柠檬跟奶檬的混合比，还有加糖，然后又加了柠檬汁，还有一些果酸，还有一些天然的柠檬酸。然后它的主原料是 Chris， 就是 Prisoner 嘛，是我们刚刚合唱，它的应该也是它的 Prisoner。Compartment 其实我觉得还不错，合作一家品牌的。然后我希望你看它的气蛮多的。这个也其实不错喝，甜度当然是偏甜的，所以一定是3分。然后回补嘛，它苦味基本上都被它的甜味给盖过去了，可它最后还是有点尾劲，就是咽下去的那个苦味，所以我大概觉得是4分，对，没错。当然清爽程度一定7分，因为这个柠檬啤酒下得很清爽，感觉是在夏天喝这个是最适合的。真的好喝，真的好喝，这应该分数蛮高的，才5.3分，可惜了。但我那下面评分有高有低啦，我自己蛮喜欢的，因为我评分的话大概有6分。OK， 这种喝起来很清爽的夏天必喝的饮料 ，Crowd。来德国夏天一定要喝 Crowd， 我觉得清爽又好喝。OK， 就是先这样子吧。OK， 下次再见了。